在1928年国民党二届五中全会召开的时候，冯玉祥、阎锡山、李宗仁这些地方军阀都感到了蒋介石的威胁，于是纷纷返回到了自己的地盘，只是派个代表在南京代替自己。蒋介石找到爸爸，劝他回南京，还告诉他，中央的事务一切就听他的，绝对办到一律平等。他的第一集团军吃什么，爸爸的第二集团军就吃什么。这都是校长的高招，不给他点甜头，冯玉祥能乖乖的来南京吗？蒋介石随即补助冯玉祥部一部分军饷，看到蒋介石示好，又加上眼前当时中国就要统一了，冯玉祥为了大局着想，就训诫部下不要只重视地盘，随后接受了军政部长的职务。可冯玉祥哪里想到，他这个军政部长竟然连查看军需署账目的权利都没有。后来蒋介石更是把他气坏了。在冯玉祥将军的回忆录《我所认识的蒋介石》一书中有这样的记载，我给蒋介石打电话要饷，按理说他应当负责任，想不到蒋介石回我的电报说，第二集团军的官兵规矩好，训练好，知道爱国爱人民，一年半载不官饷也不要紧。蒋介石把钱都给了他的官兵，我带的官兵讲究一文不发。蒋介石就这么踩着自己曾经的结义兄弟一步一步往上爬。